掌声，笑傲征程，壮志男儿心胸气，叱咤乾坤。大丈夫先向百姓，大丈夫肩挑重任，千金一诺，家国情深，万古传奇，丰碑长存，丰碑长存。丰碑长存，丰碑长存。来了，谁想当罗通少爷的媳妇？来来来，来报名啊！赏银十两，前提是丑女，机会难得，千万不要错过啊！我看你呀，最有资格当罗通的媳妇了啊！哎，跟我回去吧，我给你十两银子，怎么样？什么？说本小姐样丑？这老糊涂！哎呀，现在是丑女才有福气啊！什么？你还说？哎，你怎么打我？哎，你敢打我？你这个丑女还敢打我？你就丑女怎么了？你看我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那行，您先会。什么？您先会呀。哎呀，脂粉味太重了。走吧走吧走吧。收半价也可以吗？收半价？半价。那我把你六七一半可以吗？那走吧走吧。哼。还收半价，哼！哎，来啦！谁想当罗通家的媳妇，快来报名啊！赏银十两啊！赏银十两！哎，这可真是天下第一丑女呀！啊，叫俺老程找着了！弟妹，恭喜新翁之喜呀、啊！办成这件事，成千岁功不可没呀！哎，弟妹，为了罗贤弟的心愿，为皇上办差，老程义不容辞啊！开始吧。好。罗家奉旨成亲仪式正式开始，请新人一拜天地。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愿你们二位百年好合，永结同心，礼成。请新人进洞房，兄弟们送他们进洞房。谢谢你，薛大哥，恭喜啊！以后要多爱护自己，多爱护他。相公为什么要娶我呀？哎，这不是有皇上的旨意吗？再说。我也老大不小的了，也该娶妻了。
哎，这个娶妻啊，讲究的是要娶一个贤惠的妻子，啊，注重的是内在美。罗通，贤侄。程伯伯，我在呢。啊，你接面纱没有啊？还没有啊。那为什么不接呀？现在啊。哎呀，废话，那还等到天亮啊？不是。哦。接了吗？啊，接了。你看到天下第一丑女了吗？看见了。本小姐本来不是这么丑的，这全都是皇上的旨意，看你是否真心改过。很多嫁妆都是皇上御赐的。谢主隆恩。诸位爱卿，张世贵谋反一事告一段落，有事奏来，无事退朝。启禀万岁，微臣有事禀奏。奏。对皇上重赏，这他心里会难受的。啊，老百姓水深火热，真。
犯了什么过错了？皇上把我贬去敌州，看来还是大老黑说的对呀。这就开始清除太子的障碍了。哎，难道我在皇上心中是个障碍物吗？还是我徐茂公看错了？吁！大人到家了。老爷，您回来了。不进，直奔碟州。叫。是吗？真是的，就是你，是吗？哎，大哥来了！大哥来了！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！啊，我跟大伙说个事儿，我打算回家省亲，你们打算怎么样？大哥，我们也正是为此事而来。嗯。我想带哥的灵位回家，然后出任御总兵。正好，我也想回家拜祭爹，我们一起吧。好。其他人呢？啊，我跟西西啊，从小就离开家乡，现在没什么人了。哎，大哥，我们想在长安城多玩几天，吃点好的，喝点好的。那你们就好好玩吧。仙土，你呢？我是想回去，可是。我没脸见江东父老，啊？怎么了？为什么？哎，你以前是个山贼，你脸面无光，现在你是御总兵啊，怎么不敢回去啊？是啊，是啊。哎，好了，兄弟们，就此一别，多加小心啊！啊，大哥，大哥，保重，告辞了，告辞。啊，走，我们走了，再见啊，走了。这是你设的？是。给。谢谢大叔。
是你吗？是我。11年，好长啊。我回来了，娘子。终于回来了，相公，喝茶。多谢娘子。坐下。娘子一起坐。你能回来就好，什么功名利禄都不重要，我只要一家人能开开心心的过日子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娘子，这么多年以来让你吃了不少苦，委屈你了。也没什么，顾妈妈常来看我们，大哥大嫂也接济我，小麻烦总会有的。我想你一个人在外面南征北战，出生入死，你的苦比我多多了。娘子快别这么说，你我夫妻一场，能够再次相见已经是不容易了，啊！别哭了。哦，对了，给你看点东西，让你高兴高兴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元帅府的帅印呢。什么叫哪儿弄来的？这是皇上亲自御赐给我的。程志杰千岁奉旨在绛州为我造了一座一字并肩王府，我现在是驻扎在山西，统领五府六州103县，可以先斩后奏，无需入朝半驾。娘子，你现在已经是护国一品的真靖夫人了。你别逗我了。我怎么逗你呢？帅印在此，那还有假吗？真的。夫人，你苦心操劳10几年，不就是盼望着有朝一日我可以出人头地吗？而今日我又何必来欺骗你呢？相公，这是我给你缝制的一件蟒袍，就希望你光宗耀祖，衣锦还乡。多谢娘子一番苦心。相公，我给你穿上吧。好看吗？好，好看。相公，你转过去让我看一下。
哎，这是谁的剑？这是你儿子丁山的。我儿子的？还有一个女儿叫金莲，他们是龙凤胎。这啊，真的？娘子，你太了不起了。他们呢？金莲在大哥家玩耍，丁山应该在凤凰山设宴呢。哦，他也会设宴？对呀，你儿子可厉害了，他一天能设50只开口宴，你那个时候最多也就能设35只。娘子，你是说他去凤好马，果然是好马，一目了然。薛仁贵，你回来了吧？谁呀？是薛坤。嗯？薛坤？薛坤是谁啊？就是那个同村的薛坤啊。银魂，你下来，你不下来，我上去了。你就是薛仁贵啊？啊，还记得我吗？你是薛坤大哥吧？薛坤大哥，你先回去吧，有事明天再说。不成，我跑了也不是一趟了，你不能老让我跑啊。你一共欠我376两3分银子，王茂生做的保，你现在得还钱。没那么多，只有50多两啊。哎，嫂子，利息呢？我也要吃饭的。薛坤大哥，我夫人借了你50两，却变成了370两，你不觉得这样太离谱了吗？如果不是念在同乡同姓的份上，我肯定收你400。这样吧，我现在手里没那么多钱，等过2天我凑足了再还给你，怎么样？不成，这已经不能再拖了。这样，如果你没钱还的话，拿你那匹马抵债。你知道我这匹马值多少钱吗？不管他多少钱，欠债还钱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薛坤大哥，你知道我相公现在是谁了吗？我管他是谁啊。好吧，你想拿走就拿走吧，爽快。薛仁贵，谢了。相公。哎，对不起啊。别说对不起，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十几年来，我没有好好照顾你们，真是让你太辛苦了。别怕。什么？你居然敢抗旨，不纳朝阳公主为妾？是啊，我当时是怕你不高兴。
这可是关系到与伯辽人的和睦关系呀。如果因为我的一时不高兴造成更多人生灵涂炭，那我这一辈子都会内疚的。那现在还有没有回旋的余地啊？没有了，他已经消化为泥了。哎呀，你这样做人家肯定会伤心的，人家可是一位公主啊。我没见过你这么笨的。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大哥，哎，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你可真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哎呀，太好了，大哥大嫂，太好了，大哥大嫂在上，受小弟一拜。哎哎，兄弟，快起来，兄弟，你可别来这个呀，啊，就是就是，大哥大嫂，进来坐吧，啊，好，对，快来，哎，坐坐，来坐呀，坐，来来，来来来，坐，哎，贤弟啊，这十一年没见。你可扎实多了，那是，人家一天吃多少饭呢？哎，大嫂，我这点丑事你还记得？这吃的多呀，也未必是件坏事，是吧？哎，对，你看吃的多呢，干的就多；你看你吃的少，干的就少，所以呀，就发不了财。相公，嗯，这么多年，要不是哥哥嫂嫂的照顾，我们母子三人早就饿死在街头了。大哥大嫂，这次小弟回来，就是想接二位随我一同回王府，享受荣华富贵的。王府啊，对对，皇上封仁贵，一字并肩王，整个山西都归他执掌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兄弟封王了，就是就是。那我以后啊，可就是皇上王爷他哥了。我就说呀，咱没有看错这兄弟。没错，有出息了，兄弟。娘，王府有多大呀？你就是金莲呢？嗯。知道我是谁？不知道。金莲，他就是你爹，快，快叫爹！爹。哎，女儿。太好了。大哥，你以前真住在这儿啊？哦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你嫂子，啊，这是我女儿，这儿是我的大哥大嫂，啊，这是我的兄弟，他叫周青，当时啊，就是这位叔叔和你爹一起去投军的，见过护国一品，真敬夫人，见过恩哥恩嫂，我大哥以前常提起你们，对了，大哥说。夫人是安惠贤德，秀外慧中，是十全十美的妻子，所以啊，连那个青春貌美的朝阳公主也给甩了。哦，还有，大哥说了，恩哥恩嫂啊，是天下最重情重义的夫妇，相敬如宾，十年如一日，果然是名不虚传呐。哎，行了啊，别这么肉麻了。今天难得大家一聚，都坐下，我下厨给大家做点好菜。哎，好，好啊，我大哥做的饭最好吃了。哎，坐坐坐，坐，哎，快吃啊，好好吃啊，多吃点。徐坤啊，请问大人是找？哼，你不用管我是找谁的，你也不必认识我，但你得认识这个令牌，这可是当朝大元帅薛仁贵的令牌。薛仁贵是大元帅？你胆敢动大元帅的宝马，我看你是寿星宫上吊。嫌命太长了啊！不不不是，我不知道他是大元帅，要知道你给我吃了豹子胆，我也不敢呢。你现在就拿走，钱我也不要了。哎呀，我们是来保护大元帅的，到现在这帮兄弟还没找到住的地方呢。如果大人不嫌弃，请在寒舍居住啊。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不过这个吃的也是个问题啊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我马上吩咐厨房给你们做好菜。哎，可是。不是最好最好吃的，我们可不要啊！好，好，好，先请各位休息，先休息啊！走。哎呦！相公。嗯。Thank you.
一起啊。能吃是福，能吃是福啊。嗯，一起啊。吃。兄弟啊，你做的菜很好吃啊。哦，是吗？那当然了，我们伙同君做饭能不好吃吗？对，好吃好吃，多吃点。好吃。他是我兄弟，也是你兄弟，那点事儿啊，谁说都一样。哎，大哥大嫂，有什么事儿吗？有事尽管吩咐，小弟能做到的就一定做到。啊，兄弟啊，是这么回事儿，梁好友这个人，你该还有印象吧？梁好友？没有。啊，就是当年抢绣球，想娶我为妻的那个梁好友，梁公子。哦。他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他跟那个张一平啊合伙做点生意，结果呢，这张一平仗着他哥是县官，就抢了他的钱，还打了他一顿。这梁好友不服啊，告到县里去了，可是被关起来了，屈打成招，还判了个死罪。这不，他的那个妻子王氏天天求着我帮他想想办法。哦，我明白大嫂的意思，这是小事一桩。芷青，嗯，此事就交给你办了。好嘞。谢谢于总兵大人。哎呀，哪儿的话呀，王氏的事儿就是恩嫂的事儿，恩嫂的事儿就是我大哥的事儿，我大哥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行了，赶快吃饭吧。哦，来。爹，你的饭够不够？我给你添饭。啊，来，爹和你一起吃啊。先吃一口。哎，真乖。动筷子呀，来来来，吃吃吃，来。娘子，坐。岳丈他知不知道你还活着？知道了。你打算怎么办？娘子不必担心，我自有分寸。早点休息吧。突然之间旁边多了一个人，喜不喜欢？怎么不喜欢？这么多年，我觉得你一直在我身边陪伴着我。真希望你能陪伴着我。来，我们要是永远都能这样，该多好。好啊，那我们一直都这样，好吗？一直都这样。嗯。不动。对呀。那你的胳膊麻了也不许动。好，就不动。哎，我打你！我今天打死你个贱人！我亏待过你吗？啊！你天天吃我的，喝我的，连你娘家我都照顾好了啊！你居然敢离家出走！你天天花街柳巷，要我独守空房，还被人家指指点点啊！你还敢顶嘴啊！我亏待过你吗？啊！你连个蛋都没有下一个。我主长，啊，我打我妻子管你什么事儿啊？你谁啊？哼，你打妻子与我无关，但是你打伤梁好友就和我有关。他欠账不还就不该打吗？可是据我所知，是你欠他钱，还恶人先告状，仗着自己的哥哥是县官就打他，还把他给收监了，有没有这回事？没有，有本事你告去。哎，把门关上。是。怎么着？你还想打我呀？夫人，你看到了，他打为夫，你要替为夫作证啊！你去死吧！爹，我们来看你来了。
爹，人贵他衣锦还乡，光宗耀祖了，您就放下心吧。今年见过爷爷。带上来。徐大元帅，饶命啊！小的永远不是泰山啊！你不用跟我说饶命，要想求情的话，跟梁夫人说吧。大嫂，大嫂，都是小弟的错，小弟一时糊涂啊！我相公一向视你为好兄弟，没想到你狼心狗肺，谋财害命，畜生不如。我们兄弟之间有点误会，我愿意赔偿所有的汤药费。哪有这么便宜的事儿？那我打你个半死，再赔你点汤药费，行吗？那小人愿意付出所有家财，分给村民，人人有份，怎么样？大哥，伤者带到，带进来。相公，你没事吧？夫人，谢薛大元帅不计前嫌。梁哥，我错了，都是兄弟的错。梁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赶快回家休息吧。谢薛元帅。梁哥，梁哥。大哥，县官已全部招认了，承认和张一平勾结，谋害了梁好友。把张一平带下去，依法惩办。大人饶命啊！大人饶命啊！大人饶命啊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五、六、七、八。仁贵啊，今年是个女孩，你应该教她读书。你教武功不太好吧？休息一下。我是觉得练武功不是为了争强斗胜，而是为了强身健体，所以男孩子女孩子都可以练嘛。娘，以后我学成爹一样的武功，那我也能封王了。金莲，快去读书，哪有女孩封王的？爹，我们什么时候去王府住啊？只要金莲乖乖的听话读书，我们很快就去。好，我听爹的。去，快去读书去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去吧。乖。还有多少衣服？我帮你洗好了。不用不用。哎，不用，哪有大元帅洗衣服的。哎呀，娘子，你辛辛苦苦等我十几年，我帮你洗点衣服算什么呀？不用了。薛大元帅。程老千岁。程老千岁。薛大元帅，王府已经造好，随时可以入府啊。啊，真是有劳程老千岁了。千岁，这是内子银环，还不快见过千岁。银环见过程老千岁，请老千岁寒窑一座。哈哈哈，好一个护国一品真敬夫人呐！老夫同薛大元帅的关系可非同一般呐。今日公事在身，来日方长吧。薛大元帅，明日可以动身吧？好，那就明天吧。好的，我们明天一块动身。一块。好。这程老千岁都一把年纪了，还这么风风火火的。是啊，半路杀出个程咬金，你听说过吗？说的就是他。明天去绛州，我要准备些什么？我说夫人，你什么都不用准备，你就踏踏实实的做你的一品夫人就好了。啊，参见并肩王，参见护国一品夫人。快快请起。各位父老乡亲，绛州是我出生的地方，我从小受尽磨难，全靠父老乡亲的爱护和帮助，我薛仁贵才有了今天。我从军后，我的妻子儿女也全赖父老乡亲们的照顾，在这里我向各位表示我最真诚的感谢。下官江知府，听候王爷差遣。江知府，以后还得多多辛苦你了。啊，哪里哪里，此乃下官分内之事。
各位父老乡亲，各位前辈同僚，本王奉旨镇守山西，还望日后能够多多合作，共扶社稷。在此本王先给大家行礼了。并肩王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夫人。让这谁呀、啊、这是、哎、小的送金佛给王爷。送什么也得排队。可是我是王爷的同房兄弟啊。你几代的呀？我五代啊。那我比你亲近一点，我叫薛定，属四代的，我送金牛。说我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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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我的吧，啊，是我的，是我的，说我的。仁贵，请啊。你看这大厅怎么样？够气派吧？啊？不合适的话跟老夫说，我老程啊，马上就给你改啊。程爷爷、哎、这大厅可真大呀。是吗？宁欢，你带孩子四处转转，我有些话跟老千岁说。好。金莲啊，嗯，娘带你去看看卧房啊。好。真漂亮。娘，我的房间会不会有这么漂亮啊？有。我说程老千岁啊，这是不是太大了点了？嗨，没错，这是故意的。这也是一种体现，是行走官场的奥妙啊。王府越大，说明你在朝廷的地位就越高，别人给你的面子就越大，这也是另一个战场啊。哎，我老程就不大习惯，情愿当个跑腿，从中捞点好处，没有呢也无所谓。哎，不过仁贵啊，我倒希望你干出一番功业来。晚辈一定不辜负程老千岁的心意。大哥，大哥，这些都是贺礼的名单，你看要不要见他们？哼，我什么时候又多出这么多亲戚来了？你想想，连那个薛坤都称你是兄长，能不多吗？都退回去吧。好嘞。哎，对了，你跟仙徒说，让他把他爹先带回去，他带来的五斗米先留下，日后啊，我找一天去看看他老人家。我跟他说过了。但你这个叔父啊，非赖着不肯走，一定要见你一面才行。行，那你带他到奏事房去坐一下吧。嗯、好，好。哎，薛大元帅，世态炎凉啊！哈、啊，程老千岁，你可不知道、哎，搞这些事情比打仗麻烦多了。哎，薛大元帅，还有什么吩咐吗？没有的话，我就会长安复旨了。程老千岁，你就别再取笑我了。好，老夫告辞了。哦，一路多保重。相知相爱
在一起，心相拥。心相拥，多情。相拥，相知相爱，心相拥。